就是这样。这里下雨真的就是整个乱掉了，因为很多人家里都没有雨伞，而且鞋子真的我也不知道穿什么，我的鞋子都是凉鞋啊，可是上班要穿包鞋，然后我的包鞋我不想穿运动鞋去上班，然后不然就是 Toms 那种编织鞋子，干那走出去一下鞋子脚就湿了。然后我今天穿的，而且我的鞋子几乎都是皮的。我今天穿的是这个小白鞋，干，算了，反正坏了就算啊！我怎么一直骂脏话？反正这双也穿了1-2年了，是时候可以换一双新的。你看前面那个人，就很多人都没有雨伞啊，这里雨伞根本很不发达。然后我就买我们店里的雨伞。超可爱的，我觉得有点显眼。那他们这边有雨伞的话，通常都是那种什么500万的雨伞，那种超级大只，而且没有，就超级大只，很像去打仗一样，超白痴的。我等一下有看到再拍给你们看。哎，这台车很可爱。好啦，哦对，然后最近发现台湾不是很流行 U-Bike 吗？已经流行一阵子很久了。现在终于这边也有了，这就是澳洲的 U-Bike， 可是这个叫做 Ready Go。